中华职棒明星对抗赛将在明天正式开打。成军记者会上，白队代表林志胜、尼福德与红队的陈杰宪、王耀麟共同揭开先发打序。重炮云集的老将白队可是散发出自信满满的学长威严啊！我们的特色就是年纪大，那面对年轻有力的选手们，就以柔克刚啊。对啊，就不用跟他们太拼，可以赢就好。用学长制的方式跟他们讲就好了。哎呀，赢看看嘛，你们赢看看啊。嗯，哎，赢看看。比起先败的直接呛虾，先惹红队就显得含蓄一些。不过难得有机会跟自己队友正面对决，他们可都有假想敌喽。我真的蛮想跟他对决的，因为有些时候在手游局的时候看他丢球，明明就一样的动作，球速都不一样，我真的觉得打者会蛮混乱的，所以。如果我想自己站上去打，看他为什么他的球那么难打。德龙，如果明天有机会对决的话，多持球，不要断棒，拜托。今年那个亚冠赛的名单。对对对，亚冠赛名单。我已经排好了。哦，你已经排好了。啊、排好了。就是这样啊。就是、照这样子的打序去打亚冠赛、啊，就会拿冠军的。啊，对对对，会。其实，在公布正确版先发打序前，两边球星还趣味互排打线。大师兄更排出心目中未来中华队的胜利方程式，只不过这有个前提。我跟尼布德排的那个面吧，我觉得那个真的是以后啊，以后的中华队对最强阵容，除了史博威以外，史博要入籍，要入籍，入籍才行。对对对。开心的嬉笑打闹，球星们都准备好享受一年一度里难得没有压力的比赛，也祈祷老天赏脸，有好天气迎接明星赛的到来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